我一直以为我这一辈子已经永远没有机会得到幸福了。小兰，等我治好我身上的蛊毒，我一定会牢牢地抓紧你。不行不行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嘴上说不要当宠物，不还做宠物的事吗？我都说了你是我的菜，你不准放开。从现在起，你就是我大理寺的人。啊，这么傲娇啊！这个难道就是喜欢一个人的感觉吗？属下知道，大人的心是如姑娘的。不如到本王身边吧，因为我喜欢你。莫言哥哥，喂，放我下来！如果非要选的话，我愿意陪你一起死。这样的话，我就不会看着你死去。我答应你，我一定比你多活一天。来，这里本来就不属于你，回去吧。